我还需要自我介绍？哎呀，那你们不是白干了吗？你们不是白干。这里面你确实需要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曾是顶流，现在只能耍猴。白 rap 没有 beat， 你说这个合适吧？然后我跟金花的关系，其实在今天之前并不认识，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个整个经历非常的相似。曾经很火，现在非常糊的。金花有过曾经很火的经历是吧？对，那他在糊之前怎么也得火一次吧？哦，原来梗是埋在这儿，非常高级。曾经的顶流现在只能耍猴，曾经的顶流现在只能耍猴。这是一种家徒四壁的高级，是不是厉害？没办法了。大明星。哦，好。天上飞老鹰，地上有我的大明星。大家好，我就是如今的顶牛明星阿木，我就是大明星。咱不是一个套路吗？刚才说我。咱不是一个套路吗？刚才说我，这不都是三句半押韵吗？阿木，五十步笑百步。我们只要是明星，说话就必须要押韵的。你可不行不行啊？对对。哎，这不是我的衣服吗？对呀、啊，对，因为我拥有他的时尚品味，啊、哦，然后我拥有他的 rap 功能，哦，我拥有他完美的微笑。对不起，我这叫皮笑肉不笑，皮笑肉不笑，我皮笑肉一起笑。我拥有所有偶像所有的功能集结于我一身，我就是集任何人大成的全能偶像，大明星。明白明白，大明星大明星，好敷衍。明白明白大明星，他不想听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这粉丝有千万。那你跟我们这个金花是什么样的关系呢？他是我的疯狂粉丝，他不是我们 No 作 No 在 NZND 的粉丝吗？因为你们是层流，我现在是现在的顶牛，他现在移情别恋流到了我的流上。哦，所以他是你的粉丝，但你并不知道这个人的存在。我知道他的存在。因为他是我的粉丝，我爱我的每一个粉丝，我是恐粉天王。好，最后新场工。如果连他都还要介绍，那他几十年。因为我们确实对他不是很了解。我一直在后台耕耘，啊，我负责搬运所有的道具啊、舞台啊什么的，就是哪里有需要我就搬到哪里。他小名叫愚公，他能移山走的。移山的。哎，您呢？然后呢？真金花，有关系，反正我们俩之间有关系。嗯，有关系。是认识的。现在不能说，反正很难用言语来形容。哇。那你演一下，用肢体演一下。哇，你已经就位了，对不对？肢体演一下就是。场工已就位。哦，可以拥抱的，嗯，可以拥抱的关系。